早餐不用再出去买了，面片在清水中简单的泡一泡，教你好吃的新做法，五分钟就出锅，口感劲道，特别的好吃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苏，1300求关注。首先500克的面粉中加入3克食盐，300毫升的清水搅拌成面絮，直接开始下手揉面，揉至面光盆光手光，像这样一个软硬适中的面团。不用醒面，直接放在案板上搓成长条，再分割成大小相同的小剂子，擀圆对折，中间划上五刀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一道家常菜美食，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这些面片我们可以提前晚上做好，在清水中泡上一宿。早上起来准备上两个西红柿，切成小块，装盘备用。再来上一些青菜切碎，锅中油热，放入5颗我家母鸡下的蛋，滑散盛出。锅中留底油，放点蒜苗呛入香味，加入西红柿块，一大勺食盐，大火炒至出沙出汁。现在的西红柿味不是很浓，来点番茄酱增加复合味，加入鸡蛋，倒入1500毫升的清水，少许生抽上色提味，口味重的来点盐，大火煮开。这是提前泡了一宿的面片，面筋已经得到了松弛，用手轻轻一扯就可以拉长，不到5秒钟就可以扯出几条水扯面，下入锅中。面条的粗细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来拉，我们家喜欢粗一点的，就像刀削面一样，不到半分钟就可以扯出一整锅的面条。早餐学会这样做，面条爽滑又劲道，营养丰富，做法也是非常简单，5分钟就可以搞定全家人的早餐。我家10次有8次都这么做。早上爱睡懒觉不想起床的朋友一定要试试。